Shadow Fox。 小鸟和基普71，严肃的基普。小鸟在公园上空飞，他看见基普站在路上。基普戴着帽子和胸牌，他拿着一个哨子。基普看起来很严肃。小鸟飞下来。你要做什么？小鸟问。我是一个警官，基普说。小鸟笑了。你不是警官，基普。不，我是警官，基普说。你看这个，一个女人跑了过来，基普吹响了她的哨子。慢点儿，基普说。那个女人从基普身边跑了过去。她没听见我吹哨子，基普说。一个男孩在路上骑着自行车，基普又吹响了哨子。慢点儿，基普说。那个男孩从基普身边骑了过去，基普皱起了眉头。一个女孩把一个袋子扔在了草地上。请不要扔垃圾，基普大喊道。可是那个女孩连看也没看她。唉，基普叹了一口气。你是对的，小鸟，我不是警官。